们来玩猜小猫的游戏哦。小猫在哪里？在哪里呢？我猜这个。Yes. Okay, your turn. Kinder 的小朋友，你们好。今天呢，马老师请了一个非常可爱的小朋友来参加我们的科学课，就是这一只毛毛虫。小朋友，你们一起说：“你好，毛毛虫。”今天呢，毛毛虫要跟我们一起来上一节有趣的科学课。我们今天要学习地球的七大洲。那什么是七大洲呢？你看到这个地球上面呢，有蓝色的地方，也有绿色的地方。蓝色的地方就是大海 ，ocean。蓝色的地方就是大海，绿色的地方就是陆地，就是 land。绿色的地方就是陆地。那我们的地球上面呢，有七个大洲，就是有七个很大很大的陆地。我们来学习一下这七个大洲都叫做什么名字吧。这是我们的地球，打开之后地球是一个球形，但是如果我们把地球打开，就会变成这样一张平平的地图。地图就是 map， 一张平平的地图。地图上面有七大洲哦。我们来数一数，一、二、三、四、五、六、七。我们地球上有七块大洲，七大洲，七 seven continents， 一共有七个。哦，小毛毛虫说，我们来学习一下这七个大洲的名字好吗？毛毛虫爬到的这个地方叫做北美洲 North America， 北美洲，美国。我们住在 United States， 美国就在北美洲。南美洲 South America。Miss Berlin 她是从 Argentina， 从阿根廷来。他是从南美洲来 ，Miss Berlin is from South America。然后下一个，我们看看还有哪个洲？欧洲 ，Europe， 欧洲。非洲 ，Africa， 非洲。亚洲 ，Asia， 中国就在亚洲，中国是亚洲最大的国家。还有大洋洲 Australia， 大洋洲。还有南极洲，非常非常冷的南极洲。好，我们先来学一下地球七大洲的英文名字。毛毛虫说，这七个大洲太难记了，我记不住，怎么办呢？那好，马老师今天就教你们唱一首歌，是关于 Seven Continents。 我们今天来唱一个七大洲的歌曲好吗？好，毛毛虫还有小朋友和我一起唱哦。那我们开始。 Tell me the continents, tell me the continents, tell me if you can. South AmericaNorth America, Africa, Europe, Asia. Don't forget Australia. Don't forget Antarctica. Tell me the continents, tell me the continents, tell me if you can. 非常棒！你有没有和马老师一起唱呢？如果你和我一起唱，你就可以很快地记住这七大洲的英文名字。然后呢，
这是我们七大洲的中文名字，要不要来试一次呢？我们先来读一遍哦。南美洲，北美洲，非洲，欧洲，亚洲，大洋洲，还有南极洲。南美洲，我们知道 Miss Berlin 是从南美洲来。北美洲，我们住在北美洲哦。非洲，欧洲，有没有小朋友去过欧洲呢？我知道 Kyle 去过欧洲的西班牙。亚洲，你有没有去过亚洲的国家呢？马老师是从中国来的，我是从亚洲来的。大洋洲，你们有没有去过澳大利亚或者是新西兰？他们是大洋洲的国家。还有南极洲，南极洲非常非常的冷，企鹅住在南极洲。好，这是我们中文七大洲的名字。那毛毛虫问，中文的七大洲名字也不好记，有没有歌曲我们可以来一起唱，帮助我们记住它们呢？好，那我们试着把刚才的英文歌曲把它唱成中文的，好不好？好，我们来试一试哦。地球有七大洲，地球有七大洲，我们一起唱。南美洲、北美洲、非洲和欧洲，还有亚洲。不要忘记大洋洲，不要忘记南极洲。地球有七大洲，地球有七大洲，我们一起唱。地球有七大洲，地球有七大洲，我们一起唱。南美洲、北美洲、非洲和欧洲，还有亚洲。不要忘记大洋洲，不要忘记南极洲。地球有七大洲，地球有七大洲，我们一起唱。三二一，开始。Tell me the continents, tell me the continents, tell me if you can. South America, North America, Africa, Europe, Asia. Don't forget Antarctica.Australia. Don't forget Antarctica. Tell me the continents. Tell me the continents. Tell me if you can. 好棒，谢谢。Namaste. Namaste. 准备好了吗？ Mm-hmm. 开始。地球有七大洲，地球有七大洲。我们一起唱。南美洲、北美洲、非洲和欧洲，还有亚洲。不要忘记大洋洲，不要忘记南极洲。地球有七大洲，地球有七大洲，我们一起唱。